大家好，我是张大哥。我们现在要做的科目是这颗从台北来的黑色 R107 280SL 的6缸喷油盘的故障检测。这颗喷油盘的编号是10263。我们来做一个1分钟的全油门的流量测试，来看看它这个喷油盘到底发生了什么样的状况。好，大哥打开电源，打开定时器，时间设定1分钟。好，开始。在大哥的机台上面这颗喷油盘它的出油量应该要在170 ml 左右170 ml 呢，就大概我们看到前面有根横棒子，中间有个横棒子，那个是175 ml。如果供油过少它就会造成供油不足那供油不足就会稀薄燃烧，那就很容易产生高温。如果说供油过多，那就会产生燃烧不完全又车子耗油，验车验不过马力又不足。那无论如何，我们希望它的出油量是我们要求的最理想的空燃混合比，也就是说大概在4.7左右。那反映出来在大哥的机台上面应该是在170 ml 左右。我们来看看它这个到底发生什么样的问题。OK， 好，时间到，关闭电源，关闭定时器。画面上由右到左分别是1、2、3、4、5、6缸。第一缸大概是在140左右，第二缸142，第三缸140，第四缸140，第五缸就稍微高一点，大概在150左右，第六缸就更低了，只有130左右。那跟大哥要求的在这一根棒子是175，应该要贴近这个棒子才对。那很明显，这颗喷油盘它供油不足。那供油不足有很多原因无论如何，这部车子应该是不好发动。那不好发动的时候呢，有可能我们会发现说它会冒黑烟。那是为什么呢？那就是因为我们因为它供油不足，那我们就会把不好启动，那我们就会把这个怠速混合比油量增加，因为它供油不足造成我们在怠速的时候也供油不足，那不好发动，只好把这个怠速混合比的螺丝往下锁让油量增加。结果呢让它可以引擎可以吹起来的时候，它这个怠速的混合比又太浓了，所以会冒黑烟。那吹起来又吹不上去，因为它本身严重的供油不足。那等大哥把这个喷油盘整修过之后，我们再来看看它的测试结果。这部从台北来的黑色 R107 280SL 的加热阀我们看到这个加热阀大哥已经经过喷砂处理过之后，外表相当干净。这个加热阀它的压力大哥已经整修调整完成了。我们来看看它的冷车压力，也就是说这个插头并还没有插进去，也就是说这部车这个加热阀目前是在冷车状态，还没有启动。那我们来看看它的压力是多少。我们来看看它的压力大概是在1.6左右1.6 kg 平方1.6 kg cm 平方左右等一下大哥会把这个插头接上去大概5分钟之后，我们再来看看它的加热阀它工作之后的压力，它应该要往上爬升到3 kg cm 平方左右。
我们来看看这个加热阀大哥整修完成的加热阀目前已经充分加热，也就是引擎已经运转超过5分钟之后，我们来看看它的压力已经到了3.8kgcm 平方左右。那在冷车的时候呢，它大概在1.8。那透过这个压力差让它的油量改变。因为压力越高，它供油量就减少，也就是说，在冷车的时候，它在1.6，这个时候它油气比较浓。那到热车以后，大概1-2分钟，甚至5分钟以后，当然它就回归到正常，冷车不再供油不再增加。那在3.8这个时候，它的供油量就比刚刚在1.6的时候、1.8的时候的供油量减少，永远维持这样子的压力。永远维持这样的供油量，达到冷车加浓的目的。这颗编号10263的6缸喷油盘，从台北来的 R107-280SL， 大哥已经整修完成了。那在整修之前，我们发现说它的出油量在大哥机台上面应该在170 ml 左右这根棒子是175，那它的出油量大概都落在140左右原因在哪里呢？原因原来是它的这个膜片破损了。那这个膜片就这样破了一个洞，造成它压力差上不来。我们来看看这个洞，我们可以看到它这边有透光都是造成它这个膜片破损，使得压力差上不来大哥整修完成之后呢，我们来看一看它的出油量，1分钟全油门大概是什么样的情形大哥打开电源它应该在贴近这个175 ml 这根棒子的下方左右我们来做一个1分钟全油门的量测试。好，开始。那这个问题呢，就是造成它膜片破损，造成它的出油量没有办法达到我们的要求，是因为它的压力差达不到我们要求的压力差。那原因就是因为膜片破损，压力差上不来才会造成这样的结果我们经过整修过之后，理论上这个喷油盘如果油箱状况是 OK 也没有污染的话，它应该在使用20年应该不会有问题。因为它这一颗喷油盘是属于 Bosch 的 K 系列的第1代的喷油盘它上面它上面有弹簧，下面没有弹簧，所以很容易造成这个膜片破损这种现象因为它像弹簧压的膜片下方就是金属的铝制的底座。OK， 好，时间到，关闭电源，关闭定时器。画面上由右到左分别是1、2、3、4缸。第一缸165，第二缸175，第三缸168，第四缸170，第五缸175，第六缸165厂方要求的误差是15%。我们看下来，它的误差在5%左右跟原来它的出油量，大概是在这个位置差别就很大了因为它这个是属于第1代的 Bosch 的 K 系列的喷射系统，所以它的误差值没有办法达到像我们1985年以后的它上下都有弹簧，然后又透过差压阀来产生压力差，所以说它的准确度每一缸的平均的准确度没有办法像第2代1985年之后的 KJ 系统的
的喷油盘，它的出油量的误差会控制在3%左右，但是这个5%已经非常优秀了啊。那这个就是这颗喷油盘啊，目前所碰到的问题大概已经处理好了。接着我们要进行的是这颗编号10263从台北来的 R107的280 SL 的过障片分油盘维修后的第2阶段测试，10分钟的模拟怠速小油门的流浪测试。OK， 大哥打开电源，打开定时器，时间设定10分钟。好，开始。因为这个阶段的测试，我们主要测试这个喷油盘它在怠速的时候，它的出油量是不是稳定，是不是平均。因为这个阶段的测试会绝对影响到我们怠速的稳定性，所以我们希望它的误差值是越小越好。那由于时间的关系，等大颗时间到的时候，时间接近的时候，我们再来看它的测试结果。目前我们进行的是这颗编号10263从台北来的R107的280 SL 的6缸喷油门的完修后第2阶段测试，10分钟的模拟怠速小油门的流浪测试。OK， 好，时间到，关闭电源，关闭定时器。画面上由右到左分别是1、2、3、4、5、6缸，来看一下。第1缸200，第2缸200，第3缸195，第4缸195，第5缸200，第6缸也是200。这个测试下来的数据非常漂亮，误差应该在3%左右哈，成绩相当优秀了。那我们可以肯定这部车子它如果缸压如果表现好的话，如果没有积碳的话，那它怠速一定应该是相当稳定的。那保养老车最重要的就是要让它多运动。所谓多运动，就好像如果说车子30年报废，人90岁报废，这部车子应该就要快40岁了。以人的年纪应该超过120了。让老人家身体健康的唯一的方法就是多运动。多运动，那对车子来讲就是多发动。就是车子没有跑，也要让它一个礼拜最少发动10分钟，让它油水电都有循环。这是保养老车最好的方法。记得要加95的汽油不管它的当时设计是92还是90因为95的汽油它能够涵盖92的辛烷值无论如何，车子要多运动今天大哥的报告到此结束，拜拜。